行经平交道确实还是要停看听。20号上午，花莲市一辆自小客车闯越了丰春平交道，卡在黄色网状线上这段杆内，触动了平交道异物侦测系统，驾驶赶快跑出车外。而经过的台铁272次列车也紧急降速慢行通过，所幸没有酿成意外。自强号列车通过平交道，但一辆白色自小客车却是卡在平交道内。民众拍下影片po网，直说又来了，地点就在花莲丰村平交道。超猛的！警方介入调查，调阅平交道监视影像，发现20号上午10:50左右，当时平交道闪光号志已经启动，警铃也已经响起，遮断杆缓缓放下。就在这个时候，白色自小客车还是硬闯，最后卡在平交道内，差点被经过的台铁272次自强号列车给撞上。我看到的时候，他已经列车已经过去了，然后栅栏正在升起来，这样。状况紧急，自小客车卡在平交道内，也触动了平交道异物侦测系统，272次列车降速慢行通过，及时避免一场意外发生。不过驾驶这样行为其实已经触法。警铃一响，栅栏已放下，人人行闯越一道交条例54条3款。予以职权举发，处罚新台币15,000元以上90,000元以下之罚款，并吊扣驾照1年。过滤监视画面，警方将揪出违规驾驶，依法最高可以开罚90,000，吊照1年。提醒用路人，经过平交道时减速慢行，保持车距，遵守停看停原则，避免意外发生。记者综合报道。